万众瞩目的新乡世界杯落下帷幕，中国乒乓球包揽男女单打的金牌，男乒金牌被王楚钦拿到，女乒金牌被孙颖莎夺得，王楚钦4-2击败日本名将张本智和夺冠。在樊振东一轮游的情况下，王楚钦成功捍卫了国球荣誉，成为了很多球迷眼中的英雄，因此有很多球迷认为王楚钦的时代要来了，对樊振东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挑战。在反观女乒这边，五朵金花出战，其中四人成功晋级四强，一点不夸张地说，国乒女队的统治力无人能撼动，即使宿敌日本队强如伊藤美诚，也是遇到国乒接连失败，女乒这边几乎打到决赛都是内战。对球迷来说，看球并没有太多的压力，毕竟不管谁输赢，金牌都姓钟。比如本次新乡世界杯的决赛，孙颖莎对阵陈梦，两个人打满7局，最终孙颖莎4-3险胜陈梦。看了直播的球迷都知道，两个人打得非常精彩，孙颖莎准备得很充分。反观老将陈梦依然实力雄厚，即使在落后的情况下依然没有放弃，也许追分差一点上演逆风翻盘的大戏，看得出两个人实力也是伯仲之间。孙颖莎本次世界杯能夺冠，不得不说赛前准备得更加充分，同时战术制定的也非常合理，打得更加聪明了。值得一说的是，最近一段时间国乒主力接连参赛成都世乒赛、澳门冠军赛、新乡世界杯的比赛，其中孙颖莎和王楚钦最近都拿到了3连冠，两个人很好地证明了自己的单打能力。此前两个人搭档混双拿到世界第一的排名，如今又都在单打上面证明自己的能力，有很多球迷认为王楚钦有望超越樊振东拿到世界第一的排名。很多球迷疑惑，此前孙颖莎接连输内战，并且成都世乒赛决赛对阵日本女团，孙颖莎被安排打三单，大家都知道安排打三单更多的还是对孙颖莎不放心，安排陈梦和王曼玉打一单和二单，足以看出对两个人的信任。但是孙颖莎在澳门冠军赛和新乡世界杯中证明了自己，孙颖莎具备打一单或者二单的能力。看到孙颖莎击败陈梦夺得3连冠，终于明白王曼玉为什么输球了。经常看球的朋友都知道，孙颖莎是一出道就是巅峰。此前东京奥运会搭档陈梦出席女子单打，但是东京奥运会之后，孙颖莎接连输内战，被王曼玉超越。主要原因是孙颖莎没有稳定的主教练，因为没有稳定的主教练，那么赛前的备战或者分析对手，很多时候只能靠球员自己去做。正所谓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，一名出色的主教练能在赛前分析对手的弱点，合理制定战术，这样球员上场获胜的把握更大。比如孙颖莎最终能击败陈梦，为什么孙颖莎反手能和陈梦能打相持了？细心的球迷都发现，孙颖莎这次退台一小步，虽然不能在高点击球，但是很好的掌握了落点，把球击打回去，靠着速度和陈梦打得有来有回，相信这些细节一定是邱怡可不断看录像分析出的结果。再看看王曼玉为什么最近接连输球，澳门冠军赛爆冷一轮游，新乡世界杯1-4输给陈梦。其实王曼玉身高比常护台面积更大，并且单板质量很高，可以说自身实力也很厚实。很多球迷认为不应该被陈梦打成1-4，主要原因是肖战的离开了对王曼玉影响很大，现如今王曼玉处在散养的状态，和此前的孙颖莎一样，被散养的时候成绩止步不前，甚至出现倒退。毕竟没有主教练分析对手，完全靠自己一个人去悟，还是很难拿到好成绩的。毕竟顶尖球员个人实力相差不大，比赛的胜负就看谁细节做得更出色，大家说对吗？